11月5日是董璇34岁生日。当晚，李小璐在微博晒出一组为董璇庆生的照片，并写到：“田小姐的璇妈妈生日快乐，咱们家的家庭越来越壮大。”随后，殷旭也在微博晒出一组众人齐聚为好姐妹庆生的现场照，董璇、李小璐、关悦、殷旭等美女齐聚一堂，十分养眼。照片中，甜心抱着小酒窝的时候，大姐姐范儿十足，小甜心真的是长大了呢，都是大姐姐了。两个小人真可爱。不过最后大合照的时候，甜心的小眼神可是一直往身后的小帅哥上瞅呢。小甜心啊，你可别忘了你的王源哥哥啊。网友也纷纷留言，小甜心越来越美了，小酒窝像高云翔，生日快乐啊，璇美女。